孩子的出生是天注定的，强行提前出生恐怕不妥当呢。这地是你们兄弟两中谁家的地啊？我家的，有问题？还真是这老实巴交的庄户汉子的地，那就有意思了。于是激动地上前问沈秋梅怀中的女儿是几时生的。入夏生的。你一个皮货商人，是不是想拐走孩子？要不给个生辰八字，我能给你算一卦，这孩子有些奇怪啊。谁知话才落，几个村民立即涌上来，将主仆二人一顿打。韩愈带着童子逃出水乡村，跑了二里地，见后头没人追了，他们才停下脚步。无知草民，可恶！穷山恶水出刁民。爷，要不我们走吧，这种地方大概也出不了贵人。不对劲啊，明明是短命之相，怎么还活得好好的？我不可能看错的呀，要是那村妇讲讲道理，让我好生算一卦就好了。童子一脸奇怪地看着主子，他们不是来寻找即将出生的贵人的吗？怎么对一个已经出生的女娃娃感兴趣了？在我离开安城之前，我非要给这小女娃算一卦，改日叫人把那孩子偷出来。以后再遇上这种事儿，一定要来告诉我。宋九听完两位嫂子的话，他心头也是忧心起来。稳婆说就在这两日，可是就那日痛了一下，躺在床上几天了还没有动静。任婆子不想老三媳妇胡思乱想，把两个话多的儿媳妇叫了出去。到了外头，任婆子问皮货商人长什么模样，对方说的那些话他怀疑可能就是国师本人。寻到村里来了，他妹妹竟然一无所知，说什么护着他家老三媳妇的呢？到这关键的时候他就没啥作为了。这么大件事，要不是两个儿媳妇误打误撞的解决了，那现在老三媳妇恐怕已经被带走。任婆子听完两个儿媳妇的描述，心头越是不安，随即去了客房找钱稳婆，有没有一种方法能催生的？你家三媳妇身体特别好，又年轻，孩子正常出生没问题。再说孩子的出生是天注定的，强行提前出生恐怕不妥当呢。娘，为何要催生？你们赶紧先回去，再留意一下有什么奇怪的人入村，一定要告诉我，别把人带着山脚下来了。几人正要出院门，杨冬花突然回头看着高高的桂花树惊呼道，桂花树上有好多喜鹊呢。这么冷的天气，也不是繁殖的季节，怎么来了一群喜鹊呢？任婆子终于露出笑脸，看到喜鹊是好兆头，她家三媳妇怕是要生了。天黑了，水乡村的山头出现一对主仆，正是去而复返的国师韩愈。白日来了水乡村一趟之后，回去越想越不对，这就趁夜赶了过来。这会儿的韩愈目光在水乡村风水正旺的山脚下那处朴实的宅院里，韩愈挺直了身板，背着双手打算下去一探究竟。刚要下山，眼前突然出现一只野狸子，小小一只，还想拦路不成？刚这么想，身后的草丛里又跑出一只野狸子。为何他想要去山脚下，就会遇上野狸子拦路？难不成山脚下的宅子住着的人正是他要找的人？